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Emily。今天来给大家做一个番茄罐头的视频。这个是我之前在家里收割的这个罗马番茄圣马扎诺这个品种。因为它这个品种我认为是比较适合罐头，但是不太适合生吃和炒菜，所以我在这里会给它做成罐头来保存。做成罐头以后，它可以保存长达一年的时间。然后呢，这个罐头可以用来做意大利面，做一些西餐什么的。先介绍一下这边的几种材料吧。一个就是你要有这个番茄，如果你手上不是这个罗马番茄也没有关系，普通的番茄也是可以的。然后呢是需要一点这个柠檬汁，再就是会加些盐。然后我这里是摘了一些新鲜的罗勒叶子，这个是不是必须的，我是会在做好的这个罐头底下会放一些罗勒，增加这个罐头的一点风味。大家还要提前准备的呢是一碗冰水，这个是比较适合我们一会儿给这个西红柿来蜕皮来使用。我们会先把这个西红柿加热一分钟，然后呢再把它放到冰水中来给它把皮给去掉，因为这个罐头里面是不能有西红柿皮的。然后在这里用到的这个杯子呢就是一个这种 mason jar。 这个 mason jar 它如果做好的时候，它你看现在它是可以按的嘛，然后如果你的罐头做得成功的话，它就会整个陷进去。做得成功的话，它这个密封会可以长达一年的时间。所以说这个罐头其实是保存家里这种作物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式。罐头瓶子是不能够直接加入特别烫的这个番茄的，所以首先要给它做一个加热的处理。它这个盖子是分体的，一个是外面这个环，然后就是一个密封的这个铁片。一会儿呢要把这个玻璃瓶本身和这个铁片都要进行加热，但是这个环就不要给它加热了，可能会使它生锈，或者说反正可能会影响到它的一个密封的效果吧。大家可以看到我把这个番茄的罐头瓶子还有它的这个小铁盖子是装在一个这个锅里面，先给它进行一个加热。也不是说就要把这个罐头煮沸啊或者什么的，就是要保证这个罐头有一定的热度，就是这个瓶子有一定的热度，这样就待会儿装番茄的时候不至于这个罐头炸裂。然后这一锅水呢，就是等它煮沸了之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番茄都倒到这个沸水里面煮一分钟左右，然后捞出来放到这边我准备好的一个冰水里面，然后给这个番茄做一个去皮的一个工作。煮的时间不用太久，大概不到一分钟吧。关火以后把这个番茄捞出来放到这个冰水里面，其实可以看到它的皮已经有的已经炸开了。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就比较方便去给它去皮，像这样子把它的皮去掉之后呢，我们把它的这个上面的不太熟的地方以及它这个蒂把它给去掉。然后可能有一些是做整颗的这个番茄罐头，但是我这里是会给它切一刀，不想切这一下也是完全没问题的，就是做整颗番茄的一个罐头。这个就是我处理好的西红柿。有的就是看到它这个籽比较老了，或者还带有这种筋的话就把它去掉。因为自己家的番茄确实是品相不一，然后熟成度也不是特别相一致，这也是为什么我做这个罐头是每一个番茄都切开来的。然后这里处理好的番茄糊糊吧，大概有一升多一点，然后我们把它装进刚才加热好的这个罐头瓶子里面。也是用一个夹子把这个瓶子拿过来，因为可能瓶子会比较热。还行，属于一个有点烫手的温度。然后我们在这个瓶底加一小勺盐，有的人做这个就是不加盐的，大家看个人口味吧。然后呢加一勺柠檬汁，
我用的这个柠檬汁是浓缩的，所以我就少加一点，以免它太酸。然后我再扯一片这个罗勒叶子在里面，这个也是可以加可以不加的。这样准备好之后就可以把番茄灌进去了。然后我这里是有一个漏斗，因为这样的话就不会弄得哪哪都是嘛。灌这个番茄不用灌得特别满，特别这个杯沿这儿要留出大概半厘米吧，可能到一厘米的一个空间。因为我这个就是做番茄罐头嘛，不是做番茄酱。如果做番茄酱的话呢，可能还需要把这个里面的籽完全的去除，然后再给它打成一个非常浓稠的这个红色。我因为做的是番茄罐头，所以就比较随意。然后我买的这一套工具也是就是做罐头用的一套工具，它包括就是一个夹子，可以用来夹瓶子使用，还有一会儿要用到的夹罐头使用的一个夹子。然后还有这个是用来去除这个罐头里面这个空气的一个工具。有的像这个瓶底明显有空气，可以把它去除一下。然后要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动作，就是要把这个杯子的杯沿把它收拾干净，把它擦干。然后我们再在这个罐头上面加一些水，然后我们把这个盖子从那个热水里面拿出来，把它对上，再把刚才的这个圈给它转上，然后这样就完成了一个初步的处理。我一会儿就把另外两杯也把它做好，半勺盐，一小勺柠檬汁，来一片罗勒，去除一下这个罐头里的空气，然后再加一勺水，清洁这个杯沿，盖上盖子，再把这个环给它拧上，是第二杯。那现在已经做好了三个西红柿罐头，大部分的工作都已经完成了。现在呢，就是要把这三瓶罐头放到这个锅里面去煮。从水开开始计算呢，要煮一个40分钟左右。我这边保险起见，煮个45分钟吧，就像这个样子。因为我没有换过水，所以这个水里面还有西红柿。这个水要没过它们的盖子，大概一厘米吧，我这边应该有一厘米的样子。等它煮开了以后，我就会把这个盖子盖上，然后持续的煮40分钟。然后我们一会儿再见。现在这个罐头在火上已经煮了40分钟，然后我又关火开这个锅盖，放了5分钟，让它能够适应这个室温。然后现在我们把它取出来，取出来的时候是放在一个这个毛巾上，避免它那个温差太大，这个杯子裂掉。我会把这个三个瓶子放成一个三角形的形状，然后相互之间都隔开一定的距离，这样它们能比较均匀的降温。那这个按道理就是24小时之内就能判断这个罐头是不是成功。成功的话，刚才也说过，就是它这个中间会陷下去，然后到时候也可以打开再检查一下这个第一层是不是已经密封好了。如果密封好了的话，里面那个圆片
是取不起来的。这个罐头在成功之后是可以常温保存的，就是不用放在冰箱里，常温保存放在比较干燥阴凉的地方，可以放大概一年左右的时间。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保存家里食物的一个方法。现在应该也不太有人做这个罐头了，但是我觉得这个还是像如果家里种了这种罗马番茄，或者种了一些番茄比较多，一时间也消耗不掉的话，做成这种番茄罐头是非常好的，非常环保的一种方式吧，就避免浪费啊。那么这个就是这一期的视频内容了，如果大家喜欢这个内容的话，别忘了给我点赞，咱们下期再见，拜拜。